是选晋级前四十的一个名额，然后也是因为名额有限，三位队长的选择都非常重要，所以我觉得真的是非常棒，但是我选择的名额都用完了，不知道怎么办，都选完了，我没机会了，没机会了，哦，没机会了。现在的问题是，你看完了以后，有更多的艺人再来，再去，再来，再去，再来，再去，就等同于你全都能看，是不是应该四十位音乐人平分呢？你想再加？你明不明白什么意思？我明白啊，但是重点是看的是重复的人啊。但问题是我看了重新选的，有一个我特别喜欢，你要不要听一下？听一下。我真的很想保他，所以我在问你的意见。因为我没有名额，所以去跟腾哥说了一下，但是又不好开口。其实我看的人越来越多，四十组，我最后选的人只有一个人，因为我还不能选多。我唯一希望的一件事就是他们可以进这个名额。姐姐，你想一想，不是我选了，就是我们刚才不是说好的那个名额吗？你的。就不知道怎么跟陈丽姐开口，你知道吗？就陈丽姐，你可以借两个位置，你们这像什么话呢？对吧？我们只需要几个。所以怎么办？就是我想说能怎么办，就是没有名额。但我觉得